乾坤中静默的世界，明暗交叠的夜，我从混沌中来书写漫天风和雪，折落凡尘的轰烈，一剑划破日月，用血千万遍与我为己，生命所见。血铸剑刺破黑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，越过的热烈劈开日月，不畏风雪，复兴天下的真烈，为长生不顾一切，这一场轮回下，让见证一世化改变。还没睡啊？你一直没睡，是在担心我吗？你少自作多情。我们势不两立，要不是有一线牵，我巴不得早点摆脱你。你放心吧。 我没那么容易死。那我就更不放心了。经过今日凤香那一炸，最好长生莲也死得透透的，这样你死了心，我也不用陪你继续耗了。无论如何，我都得再试试。 希望长生莲无恙，我们还能等到采得莲子的那一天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若你回不来呢？若是回不来，一线牵会自动消失，那时候你就自己回去吧。 你早这么说不就好了吗？别的我又不想听。我想那凤香既然已经陨落，这林中想必也没有什么危险。 即便是有，我昨天也来过了，不差这一回。莫玄灵，一会儿要是遇到什么危险，你不必管我。那还用你说啊？不愧是长生莲，竟丝毫无损，甚至连周边的草木也恢复得如此之快。 长生莲，长生莲，世间竟真有此物。凤香。 尊者，你没事儿啊？你们是何人？我们昨日才见过，你不记得了？我还不至于连昨日的事情都不记得。长生莲，长生，你们是谁？是谁派来的？来此有何目的？难道凤香起死回生，与这长生莲有关？尊者，我们二人误入此地，不知那是何物。您方才说，
那是长生莲。能如此汲取天地之灵气，形成这无水之地，除了长生莲，不会再有其他。服下长生莲，便可以长生吗？即使之前受过不可挽回的重伤，也可以复原。当然，长生莲可以助人长生，何况只是皮肉之伤呢？尊者已是法相之身，已教常人长寿许多，何必追求长生呢？长生久视，乃修道者毕生所求。若有足够的时间，便有可能突破法相巅峰，到达另一重境界。更何况，我时间也不多了。仙盟记载，当年暗族侵略人界，暗域的边境不断向人界推移。人族第一修士乾光君，集结仙道万宗之力，结成仙盟，付出了巨大的代价，才设下万仙阵，隔绝了暗族入侵。尊者如今岁数不高，应还有数百年的寿元，是否是因为受过重伤，才导致寿元大减？猜得不错，但这些都跟你们没关系。我不知道你们为何误入此地，但这不是你们该来的地方，还是请回吧。可是此地灵力充沛，我们想在此修炼一番。那就去远一点的地方。我不喜欢不相干的人出现在我面前。你是不是怀疑凤香昨日死而复生，又活了6000年之久，是因为她吃了长生莲？可是她为什么对昨日之事一点也不记得？我也不明白。也许这长生莲确实是有些古怪，而且我昨日见他之时，他也像是第一次见到长生莲一样。我甚至有一种猜想，或许是他出过什么意外，导致寿元大损。知道自己剩余的时间不多了，只能寄希望于长生莲来延长寿数。这过去的6000年，他很可能一直守候在这里。也就是说，他明明已经得到了长生，却一点也不知道，以为自己还要守候长生莲开花。若果真如此，他很可能曾多次来取过长生莲。如果有无用的莲心子被他留下来的话，那我们就不用再等到长生莲成熟，也不用再害怕来不及了。那你现在要怎么办嘛？继续等，看看他身上还有什么奇异之处。他还在。不见了，凤香不见了。他怎么会凭空消失呢？这陆无山真是越来越诡异了。日落了，凤香若还在的话，周围的灵物一定会随他波动。看来他已经不在此处了。但他一定还在不远的地方，这样，他才能明日一早来这里寻长生莲。要想弄清楚这一切，必须得找到他才行。也许在他夜间栖息之地，能找到莲心子。我去找凤香的气息，你回我们原来的山洞等我。哎，凭什么？我都在你身边跟了1天了，到了要揭秘的时候，你就翻脸不认人了？我的目力又不比你差，就算天黑，我也不怕。我是担心。你担心什么啊？这事儿现在到了这个地步，我是非知道不可。你休想将我排除在外。好，那我们一起去看看。
他怎么会在这里？我们再靠近一些。他这是死了吗？他只是气息微弱，天亮后便会醒来。那他现在这样毫无防备，岂不是会很危险？但即使他死了，明天依然会活过来，不是吗？如果还有莲子，会放在哪里？是人是鬼啊？乾光君，不错，我就是乾光。你如何认得我？史书记载，乾光君是6000年前创立仙盟的首位盟主，与凤香尊者常年相伴，两人一起除魔卫道，令暗族胆寒。然而两位巅峰法相却在设下万仙阵后相继消失，自此下落不明。曾有人传说，乾光君与凤香尊者相互爱慕，结成道侣，归隐山林。之后，便再也没有人见过两位尊者。我见到凤香尊者之后，心中便有此猜测，没想到，竟成了现实。已经6000年了。若不是你们出现，我都忘记今夕是何夕了。前辈，为何您与凤香尊者会被困在这落无山6000年？而且凤香尊者似乎进入一个循环，这都是因为长生莲的缘故吗？你的直觉很强，猜测已经是实。凤香每一日日出之时，都会在这里醒来；日落之时，又会失去所有的意识和记忆，回到这里，然后再从这里开始重复前一日。所以，他能活6000年。但这6000年，对他来说只有1日。这就是长生莲之长生吗？世人梦想长生，我所不用其极，但焉能不付出代价？我与凤香之前也曾遇到过一个前来抢夺混沌珠的邪修，那人看似年轻俊秀，却自称是修习了一门吸取他人神魂的邪术，才换取了长久之寿。世上竟有人为了混沌珠修习这等邪术，渴望通过长生莲实现长生，所付出的代价也是极大的。当初凤香服下长生莲之后，并未获得长生，而是先进入了一个法禁之地。那里除了有一道漫长的高梯之外，别无他物。修道者神窍被封，必须以肉体之力硬扛住38000道罡风的吹袭，走到高梯尽头。修为在法相之下者，若是沾染一丝罡风，便会化为灰烬。纵然是法相，也要遭受凌迟之苦，最后才能得见轮境上神。轮境上神，他自称是神界司晨之神，已在那里守候了万年。他说他在等一个人，也许是人，也许不是。世上果真还有神族的存在，但我曾听得传说，万年前神族庇佑苍生，受苍生供奉膜拜。然而人皇昭明勾动人族心魔，攻上神界，遭到神族镇压。昭明沦为堕神，被镇于龙渊之下。暗族也自此诞生，神族因此厌弃了世人，从此世间再无神明庇佑。那为什么还会有神族守在这世间呢？我见到他时，他神力非凡。若他不是神族，还会是什么？是他告诉我，凤香在此服下了长生莲，忍受千刀万剐之痛，才见到了他。
轮镜上神称自己是个善良的神，无论是谁走到他面前，无论是谁走到本君面前，都可许下一个愿望，本君会帮他完成此愿。只是你该知道，天命自有定数，愿望若是超出本分，天命必会让他偿还，这便是愿望的代价。超出本分越多，代价越大，你可明白？我明白。我许可以长生久世，身心不老。你的愿望若实现，不论今后发生何事，都永不可将它撤回，所付出的代价也无法改变。你明白吗？我明白，我明白。自此之后，凤香的生命便永远停留在了那一日。轮镜上神的所在，只对一人开放一次，即便他日后吃再多的长生莲，也无补于事。长生久世本就是神族的权柄，是人族不该觊觎的奢望。这样的长生，便是一种惩罚，也是凤香所付出的代价。可乾光君也存在了6几年，所以你也向轮镜上神许愿了。你很聪明，不错。我在他离开的第2年，寻遍天下，终于在这里找到了他。那时他已经陷入轮回，我曾试图带他离开，可只要这金乌一落下，他还是会回到这里。我也曾日复一日的在此陪伴了他100年36000多个日夜，可他每天醒来，记忆都会被重置，不再记得前一天的事。人族寿数有限，我的阳寿终会耗尽，我怕独留他一人孤零零的在这世上，于是我便在长生莲再度成熟时服下了它，终于见到了轮镜上神。100年之前，他和你一样来到这里，他许愿长生不老，我给他了。可他的生命永远停留在了那一日。这难道不是一种长生不老吗？他如愿以偿了。那么，你的愿望是什么？能否让他摆脱这样的长生？已实现的愿望无法改变，否则本君岂不是失信于他？能否恢复他的记忆？那是司命上神的事了，他收去的代价不可能归还。你还是好好想想你自己的愿望吧。本君没有太多的耐心。我愿与他生死相依，永不分离。可。凤香，凤香。从此，我变成了他的影子，在离他最近的地方，但他永远不会知道。乾光君与凤香尊者原是道侣吗？是我负了他。那些年，暗族在人界肆虐，我四处奔走，创建仙盟，便常听人提起凤香之名，说他年少成名，精才绝艳，独创火凤神功，令暗族闻风丧胆。那时，有不少尊者明里暗里的向他表露爱意，希望与他
结成道侣双修。可凤香是出了名的冷傲无情，她醉心修道，最讨厌的就是情爱之事。与废物双修，只会影响我修行的速度。男人总是麻烦。你和他们不一样，你是愚蠢。你的资质在我之上，若潜心修炼，或许有朝一日可以突破法相巅峰，寻得长生之道。但你却把时间浪费在除魔卫道上，琐事缠身，修行之心不纯，进境便有限。尊者修行是为了探索人族的上限。在下修行，是为了维护一方的太平。在下无异于长生，只求在有限的生命中，尽可能多做有益于人族之事。所以，尊者考虑的如何？是否愿意加入仙盟，共同抵御暗族？我为什么要加入？我于尘世无眷恋，念之所及，只有修道。尊者可有想过，你修行100年，为何仍无法突破法相巅峰？你知道？不见众生相，如何破法相？不行眼前事，何以窥长生？你这人倒有点意思嘛。尊者可是答应了？走吧，那我便随你去见见这众生相，行行眼前事。宗主与凤香尊者形影不离，不知是否早已结为道侣了？凤香尊者，神仙一般的人物，岂能随意亵渎？既然宗主未有道侣，那您看舍妹如何呀？道有好意。钱光心领了，钱光心中早有钟情之人。钱光君所说的钟情之人，便是凤香尊者。是，那你可有告诉他？没有。相伴多时，他从未对我流露过半分男女情爱之意。我想，他大抵是无意于我的。后来，仙盟事多，我越来越忙碌，凤香也出现的越来越少。我还是从旁人口中得知，她去了东海闭关，她竟然连离开都不曾和我说起。凤香，尊者在灵居岛过得如何？有劳宗主关心，一切都好。你既深爱凤香，为何不告诉她你的心意？难道就因为那一时之气？我从未生过她的气。我不说是因为我以为自己会死。万仙阵布阵之时，需由10名尊者各占星位，借助混沌珠之力，顶着法阵反噬，将法阵牵连为一体。而10个星位之中，有一个是死门，守着死门的人将会承受灭顶之劫。我将死门留给了自己。我也曾想过，临死之前将自己的心意告诉他，或许会换来他的冷嘲热讽，或许会让他厌烦逃避，也或许他会对我有一丝不一样的情谊。但那又如何？我既没有了生路，又何必让他再有不快？万仙阵布阵成功，暗族终于被封印，人界得以安宁，而我亦侥幸留下一命，昏迷了数日。
醒来时却得知，凤香尊者身受重伤，已经回了灵居岛闭关。什么？以凤香的修为，不至于重伤啊！其余行为的尊者，半数丧命，更何况是死门呢？凤香尊者的修为再高，也受不了万里劫火呀！那可是用来斩神的天劫呀！踏入死门的，分明是我。凤香尊者自请入死门，他逃荒了阵图，让我瞒着你。他说他的修为高于你，由他入死门，方能撑住死门之劫，完成万仙阵的部署。我去找他。启禀宗主，尊者未曾回来。他会去哪里呢？我等不知。尊者的心从未在灵居岛，他若要走，我们拦不住。那他的心又会在哪里呢？宗主既然对我们尊者无益，又何必在这故作多情呢？他舍命入阵，原不指望你的回报。你若有心，又怎会不知道他对你的情谊？他那么骄傲尊贵的一个人，若不是对你有情，怎么可能一直守着你？天下人皆念你大仁大义，心怀苍生，可谁又知道他为了你蹉跎了岁月，耽误了修行。你以为这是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从未仔细想过这件事。大抵是因为不敢想，我怎么可能不爱凤香？但凤香曾说过，是因为我与旁人不同，对她不爱慕、不纠缠，她才愿意与我来往。若是我将情这一字随便说出口，又与其他人有何不同？我只是害怕失去她。凤香尊者，神仙一般的人物，岂能随意亵渎？既然宗主未有道侣，那您看舍妹如何呀？道有好意，乾光心领了。乾光心中早有钟情之人。他听到了我违心的话，我却来不及告诉他我真正的心声，再也没有机会了。这世间的事，也许一错过，便是永远。乾光君，你守护了凤香6000年，不离不弃，我相信你一定是个重情重义之人。若你知道过往莲子的所在，还请告诉我，让我能尽快解开无心水之毒，救人一命。世人服下悟心水，皆为舍弃俗世情爱。他既然已经悟了，你何必强求？若是真悟了，便无需借助外力左右内心，强迫自己遗忘。他被迫忘情，与其道相冲，损身伤心，才会有今日之危。谢雪晨，你说的究竟是谁？悟心水之毒，又是什么？我与他原本属于2个敌对阵营，因一番机缘巧合相识相知，他不顾一切地帮助我，但我还没来得及回应，谢雪晨说的这些他事，便被奸人掳走。为什么听起来这么熟悉？如今他命在旦夕，难道我怕他等不到长生莲成熟，莲子落地之时，他就会……玄灵，玄灵，你救长生莲子是为了我？乾光君，若他是甘愿忘情，只要他能随心无忧，我便是放手又如何？但现在他的样子你也看到了，他越是痛苦，就证明他越不愿。若不解脱，悟心水终会要了他的命的。若乾光君能告诉我莲子的下落，我谢雪晨欠你一恩，来日必还。无论何时何地，以何种方式。报恩就不必了。这些年开过的长生莲都被凤香摘下，只是她都忘了。还有那些被凤香留下的莲子，都被我埋在这里。多谢乾光君。长生莲的莲心子，又名众生苦。悟心草是毒，莲心子是药。世人以为断情绝爱、泯灭情欲，便是大彻大悟。然而真正的大彻大悟，
是尝尽众生苦，流尽众生泪之后，依然心怀慈悲地爱这个尘世。如此，方为悟心。尝尽众生苦，仍能心怀慈悲，才是真正的悟性。这莲心子，你拿去吧。走了之后，不要再回来了。多谢。每一颗莲子，便是100年的光阴。乾光君，有什么我们能帮得上忙的地方？这是神的力量，谁也无法左右。你有这份心意，我心领了。乾光君可有找过司命上神？或许从他那儿可以解开这诅咒。诅咒？是啊，这冤枉与诅咒何异？我当时也曾想过去寻司命，可偌大的神境里，只有轮镜上神一人，再无其他神官。这轮镜上神，说起来也挺古怪的。他并非如他说的那样善良，或许他在说谎。他的确说过，有人在说谎。谁在说谎？他说，这个世界只是一个谎言。天就要亮了，要是能和他一起观晨光，该有多好。快将莲子服下吧。如果我吃下了莲子，还是好不了，还是不喜欢你呢。这一次，无论如何我都不会放手。那我倒要看看，我对你究竟是怎么样的感情。穆雪玲，穆雪玲，穆雪玲。我说过，无论如何我都会保护你，都会一直守着你。谢全琛，别再过来了！穆雪玲，穆雪玲。
我对大哥哥没有色心，但对你有。原来能躲开。你愿意带我走吗？在这里，你可以像普通人一样生活。这里是雍雪城，这是我的决定。我不想再回暗域，我想活在阳光下。以后若有机会，我带你去看真正的人间。穆雪玲，等我。穆雪玲，穆雪玲，穆雪玲，穆雪玲。为爱身披风雪，穿越流年，不负遇见。谢雪珍，雪玲，你想起来了？谢雪珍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伤了你这么多回，是不是每一次都很疼？我都想起来了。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这些都是我该受的，就当是惩罚。不，不是惩罚，应该是什么？心中的泪无人发现，可否还不知疲倦？因心有所念。谢雪珍，谢谢你找回了我。为爱身披风雪，穿越流年，不负遇见。为盼桃花千朵，陪你那一天。你我那一个人，一双眸，再别无所恋。此生无忧无怨，陪在你身边。穆雪玲，谢谢你愿意回来，谢谢。二位有事吗？是我二人误入了七凤岭，马上就要离开。尊者，我知道尊者是要去寻长生莲，但长生莲尚有许多时日方能成熟。尊者不如去七凤岭东南的山洞看看。我听说山洞里虽然黑暗，一丝光亮也没有，但却生长着许多能延年益寿的奇花异草。尊者不必秉烛，相信也会在那里发现比长生莲更值得您追寻的东西。他还是去了无水之地，守那长生莲。轮镜的诅咒，真的破不了吗？我知道，你是想洞中黑暗，也许乾光君可以化形现身，但即便这样，他们也只多了一息之欢，不是吗？但对乾光君来说，这多出来的一日，他们能怀着对彼此的爱意，明明白白的活着，那就胜过过去和未来的许多日了。无情未必洒脱，有情未必多苦。爱过之人，纵粉身碎骨，亦九死不悔。凤香如是，乾光君如是，我们亦如是。
那我们现在要去哪呀？你还能去哪儿啊？雍雪城守护混沌珠，我守护你。无论怎么想，你都得跟我回雍雪城。我该说你霸道呢，还是无赖呢？都随你，反正你跑不了了。谢雪晨，你的一线牵之术还未解呢，抓这么紧干什么？该不会是怕我逃走吧？执子之手，难道只是怕你逃走吗？你不知道这一线牵是姻缘红线吗？穆姑娘，你心里不在意仙盟，不在意人族，你会帮谢雪晨，无非是想看看这无趣的世间还有什么新鲜事儿罢了。其实你心里更在意的是我，对不对？你怎会来此？看来是已经找到莲子了。颇费了一番周折，总算是找到了。玄灵如今已经恢复如初，将一切都记了起来。你不是应该在运秀山庄等我们消息吗？跑这儿来干什么？我察觉到留给穆姑娘的玉牌有异，应是受到了某种攻击，触发了上面的法阵。我担心出事，就赶过来了。玉牌有异，可是我并未感受到玉牌有受到攻击，可能是我不小心触碰了法阵吧，也可能是我吧。我们还是别站在这儿了，出去再说吧。公子，他似乎在逃避你。之间找寻你的脸，若心中的泪无人发现，可否还不知疲倦？因心有所念，痴情人不必问长路多远，为爱身披风雪。